好，那么同学们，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咳嗽的辩证论治。第一个咳嗽的辩证要点，这个是 A 型题。咳嗽要首先辨谁啊？外感、内伤，张杰斌的这个分类啊，外感、内伤。外感和内伤的鉴别，我们在整个内科学学期中要有3个：外感咳嗽、内伤咳嗽、外感头痛、内伤头痛，以及外感发热和内伤发热。也就这3个疾病要首辨谁啊？外感、内伤。那么从外感内伤来说，这咳嗽的外感和内伤的鉴别，从这个一个点中，我们就可以看出这3个外感内伤总的鉴别原则都是一样的。第一个就从谁啊？从病程来鉴别。外感者大多为谁啊？心病，起病急，病程短。第二个，病因中都有谁啊？都有感受外邪，也就是什么邪啊？六淫之邪的经过。第三个，一般都有肺胃表证，恶寒发热、头身痛这些表证。而作为内伤者，大多为久病，反发作，病程时间长。第二个，一般都伴随脏腑损伤的症状，病因中多属于内伤所致啊，其情饮食劳逸所伤啊，内伤所致。所以外感和内伤的鉴别，一则看病程，二则看病因，三则看伴随症状，就能明显的区分了。第二个要辨症后的虚实。外感者主要以3大症为主：风寒咳嗽、风热咳嗽、风燥咳嗽，这3大咳嗽为主。一般来说都属于邪实症，都是什么症？都是实症。外感症如果没有兼有里虚的情况下，除了像前面阴虚感冒、气虚感冒，绝大多数的外感症，记住啊，都是实症。外感表征都是实症，代表什么抗盛啊？邪气抗盛。而作为内伤咳嗽，多为虚实夹杂症，本虚而标实。我们说4大内伤咳嗽中，其中痰热、痰湿以及这个肝火犯肺都是属于邪实啊，邪实。但肺阴亏损则属于什么虚啊？正虚啊，正虚。所以作为咳嗽的内伤中，基本上都是虚实夹杂，本虚而什么实啊？标实。第二个，咳嗽治原则。咳嗽治疗上呢，要分清邪正虚实。如果外感咳嗽作为实症，应该去邪利谁啊？利肺。按照病人性质不同，那风寒者疏风散寒，风热的疏风清热，风燥的疏风润谁啊？润燥。这是按照病性质啊。如果内伤咳嗽的多属于邪是正虚标实为主的，那就以祛邪止咳就行了。痰湿燥湿化痰，痰热清热化痰啊，化痰。肝火犯肺，清肝泻肺啊，泻肺。如果是本虚为主，肺阴亏损的，那就补养扶正，滋养肺阴就可以了。并且按照本虚标示的主次酌情兼顾啊，兼顾。同时呢，除直接治肺之外，还要从整体论治，要注意谁啊？我们说过，咳嗽病位在肺、脾、肝、肾。肺为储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不治脾，那么痰腺永远止不住。第二个治肝，木火行金，肝火犯肺，要清肝泻肺。如果说治肾，那是因为肺为气之主，肾为气之根。如果对于久咳你不治肾，它咳嗽呢很难除根。外感咳嗽忌用敛肺收涩的镇咳药。这些都是基本医理，再简单讲一讲啊。但对于学得好的同学没问题，但是对于学的一般的同学，这些道理想明白。外感咳嗽忌用敛肺收涩的药物，什么药物呢？主要包括的是乌梅啊，乌梅、五味子啊，五味子这些收涩的敛肺收涩的药物啊，罂粟壳啊，罂粟壳、石榴皮。为什么要用这些敛肺收涩的镇咳药呢？禁用这些敛肺收涩的药物呢？因为在外感咳嗽中，咱讲过了前后关联，外感咳嗽都属于邪实啊，邪实。如果一旦收敛，就把这些邪气收敛在体内，容易闭门留神留寇，邪敛不去，反而久咳的伤症。必须采用一些宣肺、肃肺气、疏散外邪的治法，因势利导，使邪气呢自体内而出，那肺气得以恢复宣降，那么咳嗽自止。如果内伤咳嗽的，忌用谁？忌用宣肺散邪之法。如果内伤咳嗽久咳的，忌用宣肺散邪之法。误用的话，每至阴液耗伤啊，伤及肺气啊，肺气正气呢欲虚。而作为内伤咳嗽，其实这个说内伤也不合适，因为内伤中有虚有实，应该说内伤属虚者，虚者忌用一些宣肺散邪的方法。那么代表的就是前面讲了肺阴亏损性啊，肺阴亏损症应该谁啊？应该用
一则养阴，二则用一些敛肺之品啊制品。那如果是邪实正虚，虚实错杂，那应该呢扶正祛邪，标本呢兼顾。那第三个，咱来看看咳嗽具体的分症论治。第一个，外感咳嗽。前面大家说过了，咳嗽3外感4内伤7个症型，3个外感风寒风热以及风燥咳嗽。首先来看风寒袭肺症，或者咳嗽，那么伴随鼻塞流涕、恶寒、发热，脉象浮进。学到这儿，有的同学会有疑问，老师，这风寒袭肺的咳嗽和风寒感冒如何鉴别啊？这两个风寒症一样不一样？风寒症一样不一样？那老师不一样，一个风寒袭肺，一个风寒风寒数表不一样。这风寒症是一模一样的啊，症候是不变的。变的谁呀？变的同学记住，一个风寒感冒咳嗽变的是病。如果你对这两个症候有混淆的话，你老去不了风寒袭肺和风寒感冒，还是因为在开篇没有听清楚我说的啊。在整个内科疾病辨证论体系下，要先辨病，再辨谁啊？辨证。病看谁？主要症状、首发症状，而症看谁？看伴随症状。无论风寒咳嗽、风寒感冒，它的伴随症状基本上都差不多，都是恶寒发热、无汗、苔薄白、脉浮紧、吐白痰。那风寒症是一样，不同的谁？不同的是一个感冒，一个咳嗽。感冒是以恶寒发热、鼻塞流涕作为主要症状，而作为咳嗽是以咳嗽作为主要症状。所以两个症候相同，只是病不同，看谁看主症就行了啊。所以以咳嗽为主症，病就是咳嗽，再伴随恶寒发热、苔薄白、脉浮紧，就叫风寒咳嗽。症候风寒都是一样的啊，唯独病不同，一个感冒，一个咳嗽，这是病不同，看谁看主症，这个原则记清楚。至于治法中要疏风散寒、宣肺止咳，这个和风寒感冒的治法一样不一样？也不一样。风寒感冒一定要辛温解表，不能疏风散寒，而到了咳嗽中，它的表症是其次，重要的是咳嗽，所以说疏风散寒、宣肺止咳。代表方三熬汤合上谁止嗽散。三熬汤和止嗽散。那么三熬汤就是谁？就是麻黄、杏仁、甘草，对吧？这称为三熬汤。止嗽散大家在方子也学过，对吧？止嗽散用白钱、陈皮、桔梗、草金天、泽丸、百步同正应，风寒咳嗽附之仙附之仙。所以说呢，这两个方呢都是止咳的良方，尤其什么散啊？止嗽散。止嗽散，对吧？止嗽散，止嗽散呢，我们在这里边有个渊源，记住啊，但凡咳嗽，在执一咱也考过啊，但凡咳嗽。千言不愈，咳了10几天一直不好，咳嗽千言不愈，或者是咳嗽刚好了，愈后复发的，在复发的初期选止嗽散，也是效果很好的啊。记住，但凡咳嗽了10多天，那么表症已除，但是患者一直伴随咽痒咳嗽，咽痒咳嗽，这时候选止嗽散效果最好啊。或者咳嗽刚好了，立马又轻微的咳嗽了，止嗽散用上1、2剂就可以见效啊。止嗽散止嗽散呢是程中龄，对吧？我们在方子学过医学8法程中龄程中龄汉图下清温消补，程中龄所创立的一个方剂。那这方呢是救命的良方，我们就不再重复了啊。总而言之，这个效果临床中是非常好用的。第二个来看一下风热犯肺症。风热犯肺，那很明显，患者咳嗽频聚，以咳嗽为主症，并为谁咳嗽，伴随咳声嘶哑、咽喉燥痛，这就不敢说了，咱就往后找，见谁鼻流黄涕、吐黄痰粘稠，再伴随恶风发热、苔薄黄、脉浮谁脉浮数脉浮数，那很明显，只要有恶寒发热这个症候，我们就一定诊断什么表症，再伴随脉象浮数、流黄涕，热症还是寒症呢？热症，风热犯肺症。治法中需要疏风清热、宣肺止咳，代表方桑菊饮加减。这风热、风寒一定要区别好啊。风热的感冒我们选的谁选的这个银翘散。风热的咳嗽选谁桑菊饮。风热感冒银翘散。风热咳嗽选的桑菊饮。桑菊，这两个务必要记清楚。为什么要记清楚呢？我们在前面讲温病学以及呢
这个讲方剂老师应该都和大家说过啊，风热感冒和风热咳嗽这两方的银翘散和桑菌都来自于无菌中的温病调变，也包括后面的七银汤、细脚莲红汤等等啊，这些清热的方剂绝大都来于温病调变。温病虽然有4大家业务消亡，但是集大成者就是吴鞠通。吴鞠通是温病集大成者啊，所以说他的书是我们温病学的一个教科书，最好用的一本书。你要想看热病，温病调变就是首选的。温病调变中，在胃纷争中，他推荐2个方剂，一个是银翘散，一个桑菌。因为老师2个都治风热表症、胃纷争，那么2者怎么区别？那么温病调变把这2个起了个外号，银翘散叫辛凉平剂，辛凉我就不说了啊，辛凉平剂。桑菌叫谁？叫辛凉清剂。为什么叫平？为什么叫清？那因为作为银翘散中有谁啊？有银花呀，有连翘啊，加上谁啊？加上豆豉啊，对吧？豆豉荆芥啊这些药物啊，来加上来增强呢它的解表之功啊，治不功。而作为呢桑菊饮中用了谁？用了桑叶、杏仁，它的解表力弱了，没有谁？没有豆豉豆豉没有荆芥啊，对吧？这等等这些解表药物。少了这些解表的药物，而多了些多了桑叶、杏仁这些止咳药物啊，止咳药物。那故而呢，我们很明显偏重于表症的风热感冒、咳嗽不是主要症状，偏重于表症的那要选辛凉平剂的银翘散。银翘散的解表力要强于桑菊，而桑菊那很明显，它的解表力弱了，但止咳力强了，所以说偏于咳嗽的淡咳，对吧？只要咳嗽为主症的，一定选谁？桑菊。所以这也就衍生到我们在内科学选方的时候，风热感冒一定选谁？选银翘散。风热咳嗽一定选谁啊？桑菊。这2个并称辛凉2剂啊，要记好它的来历和由来。第3个叫风燥伤肺。风燥伤肺呢，患者什么咳？干咳啊，干咳，然后伴随咽喉干痛、唇干鼻燥啊，鼻燥。见到谁啊？口干啊，口干，然后再见舌质红干。我们在中医基础论也和内经学都讲过了。作为六运邪的致病特征，我们叫燥盛则谁？燥盛则干。燥盛则干，所以说一旦有燥邪都是谁？都是干，各种干啊，干咳、咽喉干痛、唇鼻干燥啊，干燥、口干、咽干等等这些症候。但是呢，作为燥啊，大家要注意这个知识点的归纳，学习啊，中医一定是让自己的脑海通达，没有任何的困扰。如果你有困扰，学下去，那么这个困扰的点会无限放大，因为中医的各个点都是相通的，整体关键嘛。如果你在一个点阻塞，老师我这想不明白，那么你肯定别的点都想明白啊。燥，我们在整篇的这个中医学中，无论中基还是中诊还是中药还是方剂，其实都将燥分为外燥和内燥。外燥就是谁？就是六淫邪气中的燥。大家在讲中基中讲六淫邪气叫风寒暑湿燥火，那个燥叫什么燥？叫外燥，外感的燥邪。而内燥就是在中基讲的叫内生什么邪？五邪，病机中的内生五邪。内生五邪，内生五邪包括谁？内风、内寒、内湿、内燥、内火。那老师，外燥和内燥有什么区别呢？外燥是自外而感的，内燥是因为脏腑的功能失常所引起的结果，病理结果，它是一个病机。外燥是病因，内燥是病机，要注意外燥跟内燥的不同。外燥根据感受的燥邪不同，分什么燥啊？温燥和凉燥。温燥和凉燥啊，凉燥。大家在讲中医基础理论讲六淫邪气的阴阳分类中明确讲过，对吧？六淫邪气中但凡风、火、暑，风、火、暑这3个邪气都是什么呀？都是作为阳邪阳邪，而作为湿和谁啊？和寒都是谁啊？都是阴邪。但这个燥啊就比较纠结，你老是六淫刚好3阴3阳，燥邪有的版本提谁啊？提是阴邪。但有的版本直接就不坑了，直接就六淫变五淫了。为什么这样？原因就在是作为燥邪它比较难分类分类。事实上，这个因为燥，你从这个外燥内燥分就知道了啊。它有温燥有凉燥，你要是温燥，那就偏风热，应该属谁？属阳。而如果说
那个偏凉燥，那就是属谁啊？它偏寒凉的，那就属阴。所以说燥邪没有具体的分类。但你老师真要考燥邪的阴阳属情况选谁，那就按内经的分类。内经中把燥邪归在阴邪中，因为燥呢在五行属谁？属金，金曰从革啊，从革引申为具有收敛的速降的都属阴啊，收敛的速降的都属于金呢啊，金收敛的速降的都是谁？都是阴。所以这个点你要记住啊，燥它在不特别要求的情况下，那我们不管它啊，闷声发大它就行了。但如果非要让你对燥做个阴阳属性的归纳，那首选阴邪，阴邪。但同时你要知道，外燥分温燥和凉燥。因为老师作为外燥的温燥、凉燥怎么区分啊？那很简单，温燥、凉燥作为外燥什么症？是表症啊，表症。这个表症中啊，表症燥都是都干，所以说一旦干咳加上脉象浮数啊，脉象浮数、苔薄黄、脉象浮数、苔薄黄这些风热表症的，那叫什么燥？那叫温燥。啊，温燥。如果说干咳，再加上鼻塞啊、恶寒发热啊、头痛无汗、脉象浮紧的，那我们叫什么燥？叫凉燥啊，凉燥。所以说温凉两燥就看谁？就看伴随的表症是风寒还是风热就行了。同学也有问说，老师，这为什么燥邪还要分温燥、凉燥？因为燥是什么季的主气呢？是秋季的主气。秋季连接谁？连接夏季和冬季。按夏季，如果它偏近夏末啊，夏末就是夏秋季节交际处，那很明显天气还依然很炎热，这是偏什么燥？偏温燥。如果说是秋冬季节交际处，那就是说天气寒冷，大多什么燥？凉燥。你这一想就明白了啊，燥分温燥和凉燥。再次延伸点，温燥我们在方解选方的话，两个方，一个谁？一个桑杏汤，一个清燥救肺汤。清燥救肺汤，你看老师这两个都是温燥，有何区别？如果单是温燥在表，温燥洗表，那就选谁？桑杏汤。但如果温燥洗肺，伤及气阴重症的，一定要选谁？清燥救肺汤。那清燥救肺汤。那接下来来看下一个啊，下一个作为凉燥，凉燥的话，那就一个方，什么方呢？就叫杏苏散。杏苏散啊，杏苏散。这是关于我们所说的第一个外燥。而内燥啊，我们在后面会讲，你要记住，内燥都属于脏腑功能失常。内燥多见于谁？肺、胃、大肠。肺、胃、大肠啊，肺燥则谁？则干咳，对吧？胃燥则干呕。所以说胃燥的话，在胃痛、呕吐啊都有。大肠燥则谁？大便干，所以说在便秘中都有大肠津亏的症状。这是关于内燥，肺、胃、大肠是源于脏腑功能失常、津液亏损所导致的啊，这个点知道就行了啊。尤其在咳嗽中，要你区别谁？外燥、内燥，因为它既有风燥伤肺的干咳，也有肺阴亏损的干咳，两者怎么区别？你要记住啊。如果说外燥，那就是谁啊？那都见干啊干，但是外燥都有什么症啊？表症，而内燥都源于谁？都源于阴伤、津液亏损，阴虚则谁？则火旺，所以它大多有一些热的表现。而肺阴虚有阴虚黄的表现，而作为风燥伤表燥，它有表症的症状，这是不同点啊，不同点。所以只要干咳再加恶寒发热，恶寒发热的表症就是风燥伤肺症。但如果伴随苔薄黄的啊、舌红干的、脉象浮数的、偏热的，其实偏什么燥啊？偏温燥。治法中药疏风清肺、润燥止咳，选方就选温燥的选方，什么方呢？桑杏汤。桑杏汤中象背对吧？沙参、智齿、与梨皮、大梨皮等等这些药物，那这在方解咱都讲过，我就不再重复了啊。加减的话，另有什么症？凉燥症，这是一个复方，要记住啊。乃燥症与风寒并见，见于干咳少痰、咽干鼻燥，这些作为燥的症状都有。但是见随症状是恶寒发热、头痛无汗。一见无汗了，一见头身痛了，代表寒性收引、寒性凝滞。寒性收引则无汗，因为毛孔收敛了嘛。寒性凝滞、经络不通，则是头身痛啊，头身痛。苔薄白而干啊，薄白啊，薄白偏凉的，那么应该温而不燥、润而不凉为原则。方取谁啊？杏苏散加减啊，杏苏散加减。这是关于我们所说的温燥、凉燥作为表燥症中要注意两者区别。那来看第二个内伤咳嗽。内伤有4内伤，包括痰湿、痰热、肝火犯肺以及肺阴亏损。咱先看痰湿吮肺。咳嗽为主症，并为谁啊？咳嗽。而作为痰湿患者见什么症状？叫咳声重浊，
痰湿反过来就是谁呀？就是我们所说的4种性质痰。那4种性质痰什么痰？湿痰、寒痰、热痰、燥痰，对吧？燥痰，寒热燥湿4种痰。痰湿反过来就是什么痰？就是湿痰。湿痰我们在前面讲过，都是都量多，色白，对吧？色白啊，色白。所以说患者痰多，色白啊，色白。痰呢黏腻或稠厚成成块，什么黏腻？湿性黏腻啊，都代表湿的特征啊。所以痰色白，痰多。痰出呢嗽平，尤其在清晨起来咳嗽啊，一咳嗽一吐出痰，痰出咳嗽就止了，这就是体内有痰湿啊，痰湿。记住啊，色白量多，黏腻稠厚成块，那叫什么痰啊？叫痰湿引肺。同时伴随苔什么腻？苔白腻，脉象乳滑。患者伴随什么症状呢？脘闷啊，呕恶，食少，体倦，大便溏。你老师为什么有脾的症状啊？痰湿引肺，那因为脾为生痰之源啊，痰湿都是由脾气是以健运所产生的。那么治疗痰湿症痰湿症应该选什么方剂啊？痰湿方剂，你老师治法怎么治？那就燥热化痰，对吧？止咳平喘呗，对吧？止咳啊，止咳，燥热化痰止咳。代表方记住，湿痰第一方什么方？二陈汤。二陈平胃散，合上谁啊？三子养心汤。你老师二陈汤就够了，为什么合上平胃散？因为二陈偏谁啊？偏重化痰，而作为平胃偏于燥湿啊，燥湿。很明显，这个症候呢，痰湿并重，所以选二陈平胃散最合适啊。二陈平胃散，二陈汤合上平胃散。二陈什么陈？陈皮、半夏、茯苓、甘草。平胃散，平胃散有跑陈皮、苍术、甘草、姜枣芪。你怎么选这项名方？一定要记清楚啊！需要注意三子养心汤哪三子？三子呢，也是治疗痰湿的一个常方，湿痰多的一个常方。三子：苏子、白芥子、莱菔子。第二个来看一下痰热易肺。患者咳嗽为主症，并为谁咳嗽？痰湿是白痰量多了，黏腻稠厚成块了。那热痰什么特征？一定见什么痰？黄稠痰。苔什么腻啊？黄腻。脉什么数啊？滑数啊，滑数。伴随症状中的面赤啊、身热啊、口干而黏啊，对吧？伴随舌质红啊，这都是啥？都是热。你只要找痰热就行了啊。它吐痰多，咱们的热就痰热易肺呗。苔黄腻，苔黄为热，苔腻为谁？苔腻为湿，为痰，为湿疾。你老师那苔黄腻怎么情况下叫湿热？什么情况叫痰热呀？为什么这不叫湿热易肺，而叫痰热易肺？苔黄腻既见湿热也见痰热，两者怎么区别？你要记好啊，看所在脏腑。如果心肺疾病中见苔黄腻了，大多是它叫痰热症。痰热扰心，痰热易肺啊，痰热易肺。所以在心肺中大多见苔黄腻都叫痰热，但如果在肝、脾、肾中见到了，都是什么症啊？都是湿热症，肝胆湿热、脾胃湿热，对吧？以及膀胱湿热，这都是在肝脾肾疾病中见到啊。所以同样苔黄腻要区别它在不同系统中名字不一样。治法中需要清热肃肺、化痰止咳，代表方一定选择清津化痰汤。清津，津就是谁啊？肺。化痰，清津清肺热，化痰，那就刚好针对痰热易肺啊。清津化痰汤，角度去联想啊，联想。那么清肺热用谁？黄芩，对吧？山栀子啊，栀子，桑白皮啊，桑白皮，迟母，这都能清谁？清肺。化痰用的谁？化痰中用的杏仁啊，对吧？贝母啊，瓜蒌、海河壳、竹沥、半夏都能化谁？化痰。而射干既能利咽，也能化谁？化痰。只要治疗痰热症，寒的清热啊，只要痰热易肺，清津化痰汤较为合适啊。那来看第三个，叫肝火犯肺。肝火犯肺患者上气可逆振作，以咳嗽为主症，并为谁？咳嗽，然后伴随呢，患者症状中见到口苦，见到谁？见到这个症状随情志波动，见到脉象是弦硕，胸胁胀痛，这都代表什么火啊？这口苦啊、目赤啊、急躁易怒、胸胁胀痛，这都是肝火之症。肝火之症，而咳嗽本来病位就是谁？本病位就在肺，所以只要有肝火，再加咳嗽，就叫肝火犯肺，也叫木火行金。治法中需要清肺泻肝、顺气降火，代表方那一定选代葛散和泻白散。这是一个什么症型呢？特殊症型。什么？宁老师，什么还有特殊症型啊？特殊症型我们在整个内科学中它不多，那么正因为不多才叫特殊。其他像烂大街的，你说老师为什么不痰热不是特殊症型？痰热都烂大街，心肺疾病中一堆痰热呢，对吧？
咳嗽有，喘症有，哮病有啊，哮病有，后面谁啊？肺胀也有啊，有。所以像这样的烂大街症型，我们不用管它，对吧？你就记这特殊症型要作为重点了解，因为特殊就在它少，它稀罕，物以稀为贵啊，容易考核。高反犯肺，你老师特殊有谁？一个咳嗽，一个咳血，只有这2个病才有。两者选方一样，谁意味着你在内科学中只用记一次啊？只要肝火犯肺，全选代格散和碘白散。你老师考试中选方，我怎么知道他只要肝火犯肺啊？碘白散，碘白散，碘什么火？白是谁啊？白是肺。碘白散碘什么火？碘肺火啊，碘肺火。而在代格散中的代，我们讲过啊，松兰三兄弟，那由松兰来源的啊3个药物叫谁？叫清代、大青叶、板蓝根3个。都能清热解毒，都能谁？都能凉血。不同点就在于，板蓝根常于谁？利咽，大青叶常于消斑，而作为清代常于清肝泻火、定惊啊，凉肝定惊。所以它能清什么火？清肝火。好，刚好合在一块儿。代格散膈，对吧？大家都知道，海河壳，对吧？海河壳常于化痰，清热化痰，所以肝火留给了清代。而碘白散切什么火？肺火，合在一块儿，肝火犯谁啊？犯肺啊，犯肺。第4个叫肺阴溃疡症，肺阴溃疡患者什么咳啊？干咳，一定要和前面的风燥伤肺去鉴别。风燥伤肺干咳一定加表症，恶寒发热，对吧？脉象符的表症。而在肺阴亏损，阴虚生血生热，它一定见午后潮热、全红、盗汗、少红少苔，脉象其所见到阴虚的火旺的症状，那才能叫谁啊？肺阴亏损啊，肺阴亏损。这2个区别，同样见干咳。口干咽燥如何区别？记住啊，燥症则干，它只有干加表症，那是外燥是表症；而在肺阴亏损是内燥，它一定伴随阴虚，则热的表现啊。治法中需要滋阴润肺、化痰止咳，代表方一定选沙参麦冬汤加减。肺阴亏虚啊，我们在整个内科学选方中啊，基本上就这3大方啊，3大方，一个是百合固金汤，一个就是麦门冬汤，另外一个啊，一个在后面后面讲肺痨中一个月黄。所以当月黄是特殊的，正常来说，你看就是肺阴亏损基本上2个方，一个百合固金汤，一个谁啊？沙参麦冬汤。月黄就那一个啊，一个特殊的，但是其他的肺阴亏虚绝大多数都选谁啊？沙参麦冬汤。这是肺阴亏损，沙参麦冬汤。沙参、麦冬、花粉、玉竹，对吧？玉竹、百合，这都是谁养阴的？再加上贝母来化痰，杏仁来止咳，桑白皮来谁啊？来清泻肺热来止咳啊，止咳。地骨皮既能养肺阴，又能止咳啊，止咳嗽。这是关于沙参麦冬汤加减的一个复方，了解就行了啊。前面这些就叫沙参麦冬汤，侧重于养谁？养肺阴。中医的咱就讲完了，对吧？1.6，咱来看一下西医相关疾病的西医治疗啊，西医治疗。第一个，因为我们前面讲过，作为咳嗽相内息的伤病，急支慢支，那来看急支和慢支的一些处理。对症处理，急支慢支怎么诊断？回想一下吧。急支慢支都是谁啊？都是咳痰喘的症状啊，症状。不过急支呢，大多伴随上呼道感染的经过啊，伴随谁啊？伴随患者发热啊，对吧？发热有发热啊，有咳痰喘的症状，然后伴随这个肺部有谁啊？有这个罗音啊。罗音啊，肺部罗音，但一般伴随咳嗽后，这罗音就会消失啊，消失。X 线会见谁啊？一些炎症的一些浸润影啊，浸润叫谁？叫急支，起病急的啊，病程短的急支。那什么叫慢支？同样咳痰喘，那它伴随中老年人每年发病都谁啊？都2-3个月啊，至少每年都发2-3个月。那么经年累月的叫谁？叫慢支。它的实验室检查和体征都差不多，肺部有罗音。啊，罗音，但作为慢支，如果是喘气型的话，它的罗音和哮鸣音一般持续存在啊，存在。伴随 X 线呢，会一些炎症阴影，所以这2个急支慢支的诊断，考试中考的是要会啊。那么现在第一次咱说西医疾病治疗，你要心中有个谱啊。西医的疾病治疗大致来说分4大块，叫一般治疗。一般治疗大多是让患者休息啊、吸氧啊、运动啊、注意运动，对吧？你老休息跟运动不是矛盾吗？有的病需要休息，有的病需要这个运动。你比如说患者是出血疾病，你让他运动，那好吧，越运动越多啊，出血越多。所以像有些疾病啊，出血疾病，像叫做出血啊出血，那都要让患者休息啊休息。但有的病需要适当运动，比如说糖尿病
啊，高血压，对吧？都要建议患者适当运动，这都属于一般治疗吸氧啊，给氧啊，给氧，一般处理，一般治疗。第二个，一般处理完了，该谁？该对症处理了，对症治疗。对症治疗啊，咳嗽喘就止咳平喘，如果痰涎壅盛，那就化痰啊，化痰，氨修索都要化痰啊，化痰，这都属于谁？对症处理。第三个叫谁？叫对因治疗。对因治疗，当查明疾病的原因啊，如果病的原因是细菌感染，那就抗谁啊？抗菌治疗，抗生素。如果是病毒感染，那就抗病毒啊，病毒对针对病毒治疗啊，治疗。如果是有血栓，就是谁？就溶栓啊，溶栓，这都叫谁？对因治疗啊，对因治疗。第四个叫特殊治疗。特殊治疗一般来说，绝大的疾病都含前三项，一般对症对因，但特殊治疗不是每个疾病都有的。尤其在内科学，并不是所有疾病都是特殊治疗。特殊治疗主要治谁啊？主要治手术。在我们下一个单元讲的肺系疾病、心系疾病中，那特殊治疗比较多啊，什么这个安放支架啊，什么经皮冠状动脉成形术啊，对吧？什么啊，这个介入治疗啊，对吧？等等，这些特殊治疗比较多。所以整个西医治疗一般这四大块，你明白什么意思就行了啊。所以西医的治疗非常符合规矩，大家呢不遇鬼，就在这个条框内治疗就行了。对症处理中，他直接就没说一般治疗啊，直接说对症处理了。对症处理中，咳嗽，因为作为急支慢支都是咳痰喘啊，咳嗽要镇咳。镇咳选什么呀？当咳嗽较剧无痰时，可以选可待因啊，以及右美沙芬等一些镇咳剂。但可待因呢等强力镇咳药不适宜有痰的患者啊，痰稠不易咳时，可以用一些复方甘草合剂。这关镇咳可以选谁？可待因或者一些复方甘草合剂。记住，如果痰多的，那就不用可待因，就用方甘草合剂啊。如果患者只是干咳的，咳嗽较剧，可以选可待因。第二个祛痰，常的祛痰药有谁？有复方的一些鹿环对吧？以及呢溴乙锌，还有谁？还有一些乙酰半胱氨酸、盐酸氨修索。很明显，大家很多时候都选谁啊？盐酸氨修索较多用。第三个解痉，如果患者伴随支管痉挛出现胸闷喘息的。那可以选谁？可以选一些氨茶碱啊、沙丁胺醇呐，以及马来酸氯苯那敏等等这些药物来解痉平喘啊，平喘来缓解呼吸，那么胸闷的症状自然而然就缓解了。所以对症处理中镇咳、祛痰、解痉。第二个抗菌药治疗，那很明显，作为急性支管炎，它是炎症啊，炎症。如果伴随细菌感染的，要选择抗生素。抗生素一般选谁？抗生素几大类，对吧？青霉素类、大环内酯类，对吧？以及喹诺酮类、头孢菌素类，这一般都是我们在目前而言常用的四大类抗菌药物。青霉素啊，大环内酯类包括谁？红霉素啊、克拉霉素啊，以及谁？以及阿奇霉素等等。以前呢，青霉素是首选。我小时候可没少打青霉素，一发热咳嗽了，到那儿，那时候什么皮试啊都没有啊，没有。小的时候皮试啊。而且小时候医疗条件也不好，那基本上因为我一个嫂子啊，是我们的赤脚郎中，小时候一发热了去了，青霉素打上啊，很快就退了。所以小时候青霉素用的比较多，大了之后你再到了医院中，你说给我来个针青霉素吧，好，不好意思，诊所中不打啊，除非熟人，一般都不打，不用青霉素，因为过敏比较厉害。第二个，当年青霉素讹人的事件，大家都听闻过啊，那时候有一类人专意拿青霉素讹人。比如说青霉素，有的人特异反应时就是，你比如说打完青霉素之后，我们这样过2天，这不刚开始有个红点子，过一段时间就消了。有的一些特殊体质的人一打青霉素屁股烂，不是很严重，对吧？但是这个他就来找事了啊，讹你那也不多，对吧？讹你个比如说2、3千、3、5千啊，3、5千，哎，他关键是啊，过2天屁股好了又去讹了，这比上班要舒服多。这从那以后诊所都闻青色变啊，不再用青霉素了。老有人讹啊，当然青霉素一旦发生过敏休克，那是致命的，咱就不说了，那比较严重，相对见的人也罕见。但是就因为过敏，这是青霉素现在用的啊，除非是在医院，对吧？医院他有担当，对吧？不害怕这个医闹啊等等才有。至于现在你老师用谁？诊所中那这个从比如说10年左右的很多都用谁？阿奇了，不用做皮试，很方便啊，阿奇霉素啊，霉素。罗红对吧？罗红霉素等等，这喹诺酮类广谱抗菌药、环丙沙星、左氧氟沙星等等，这个在肺系中用的相对较少，大多用于肠道的这个以及
这个泌尿系感染啊，对吧？等等，这个在下三路感染用的较多。这套胞菌素现在也用的比较多的啊，多见的。及时应用抗菌药物以控制气管、支气管内的炎症。给药途径呢，大多是口服肌肉注射，病情严重者可以静脉点滴。你看，我们给药途径的选择一般是能口服就口服，不能口服就肌肉注射，不能肌肉注射就静脉点滴。而我们现在呢，大家也都明白啊，中国人呢这个都喜欢一步到位，直接抗菌药物应用，跳过了口服和肌肉注射，上来就直接静脉点滴了。最厉害的时候，对吧？最厉害的时候，在整个03到15，这差不多10年间，中国人爱打吊瓶，摧毁了一代人的体质体质。当时最严重的时候，中国人一年用的挂水这个瓶子能绕地球好几圈。所以这个给药途径你表面看到打完点滴之后立马就好转了，但它对心脏的负荷，对吧？负荷以及血管的损害，那是你看不到的看不到的。所以说，抗菌药物的应用建议先口服，口服不行肌肉注射，肌肉注射再不行再静脉点滴，要注意给药途径的循序渐进。第二个，慢支。慢支分为急性发作期和慢性迁延期急性发作期、慢性迁延期以控制炎症和祛痰镇咳等方法为主。所以这个和我们在急支中的处理方法一样。如果慢性喘性支管炎，还要给解痉平喘来处理。临床缓解期主要是预防复发、加强体育锻炼、增强体质、提高机体的抗病力就行了。大家看急性发作期，急性发作期慢性期的治疗，第一个首先抗谁？抗感染，因为急性发作最主要的原因什么原因？感染抗感染。抗生素的选择和使用应该根据感染的主要致病菌和感染的严重程度来进行选择，必要时要做药敏实验来选择敏感抗生素。常用的还是那些药物青霉素类的，对吧？氨便西林阿莫西林头孢菌素喹诺酮类大环内之类。严重者要联合药和静脉给药，这个很少的抗生素一种就过敏的吓死人，如果连用，除非是极严重的，否则的话一般不考虑连用。第二个，祛痰镇咳。祛痰镇咳跟前面的方法差不多祛痰镇咳可以改善症状，同时有利于感染的一些控制。常用的祛痰药，比如说盐酸氨溴索，大家也都知道学名叫谁我们常用的这个商品名叫木舒坦30毫克，或者乙酰半胱氨酸400毫克，每天3次口服。这个溴乙酰也叫必寿平比如以及氯化铵、复方甘草合剂都有一定的祛痰作用。那么常用的镇咳剂包括谁？可待因。慢性支管炎使用祛痰疗法可以协助排痰排痰，通畅回道。所以对老年人和痰多患者，祛痰治疗尤为重要因为它慢支大多伴随咳痰喘，喉中痰鸣。慢支除了少数刺激性干咳之外，一般不宜单独使用一些镇咳药物以免影响痰液排出，影响呼吸中枢，加重呼吸道阻塞，使病情加重。第三个，解痉平喘，这都是对症处理，因为咳痰喘嘛咳痰喘，那一则祛痰，二则止咳，三则平喘，解痉平喘。所以喘息性支气管炎呢，必须使用解痉平喘药物因为它很像治疗哮喘嘛。常用的药有谁？安插件、特普他林、沙丁胺醇以及复方呢这个氯喘片等等等等。如果解痉平喘剂使用效果不明显，气道仍有阻塞，必要时那都要使上万能药物。什么药物？糖皮质素，它也能这个平喘第四个，雾化疗法。雾化我们可以单用生理盐水生理盐水气雾湿化吸入吸入，或者用超声雾化吸入，可以稀释气道内的分泌物，有助于排痰。那么排痰还是那句话，排痰有助于炎症的控制。也可以选择什么素？抗生素、祛痰药以及解痉平喘药进行雾化吸入治疗。常用吸入型的一些支气管扩张剂，比如说一些特普他林沙丁胺醇对吧？都有直接有做好的这种这个气雾剂或者一些异丙脱溴胺对吧？等等这些气雾剂来进行雾化。第二个，缓解治疗。缓解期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些免疫调节剂，比如说河洛注射液麻疹病毒疫苗一些培养液以及卡介苗多糖核酸的一些注射液等，对于预防继发感染、减少发作有一定疗效。但这种免疫调节一则价格昂贵，第二个也有一些严重的一些不良反应，所以这个不作为首选那接下来咱看一下关于咳嗽的病因考题。这类各项不属于咳嗽病因的谁？咳嗽有感受6位：痰湿、痰热、肝郁化火、
肺阴亏损，你想想正邪就行了啊。外感中3外感啊，风寒、风热、风燥；内伤中痰湿、痰热、肝火犯肺以及肺阴亏损，没有谁啊？没有禀赋足。禀赋不足，这个禀赋指谁啊？是中医为了强调遗传性。遗传性，某些疾病有遗传倾向，大多提禀赋不足，比如说后面的消渴，对吧？那要提禀赋不足，但是咳嗽不可能遗传啊，所以这禀赋不足的这个情况少见啊，在病因中没有禀赋不足。第二个，下列各项属于内伤咳嗽主要病因的谁？内伤咳嗽，那痰湿、痰热都有谁啊？都有痰。痰热、肝火犯肺、阴虚火旺都有谁？都有火。所以说内伤咳嗽主要不利因素，一则痰，二则谁？二则火啊火。咳嗽的基本病机是谁？要记住啊，咳嗽基本病机一定是叫邪犯于肺，肺气谁上逆。这个邪就包括了外感和谁啊？内伤。外感之邪，内伤之邪啊之邪，所以叫邪犯于肺，肺是宣素。其他的都是症候的病机，而不是疾病总的病机啊病机。接下来关于外感咳嗽、内伤咳嗽的鉴别中，无意义的时候，考试看清楚题目啊，题目无意义的。病程呢有没有？有。外感者病程短，内伤者病程长。疾病缓急有没有？有，对吧？外感者起病急，内伤者起病缓。可痰的多少有没有意义？这个没有意义吧？对吧？外感的有痰多的，内伤也有痰多的。外感的有痰少的，比如说燥痰啊，干咳少痰。那内伤者肺阴亏损也干咳少痰，所以痰的多少并不能作为外感和内伤的鉴别点。是否兼有脏腑受损的症状？对，有的，对吧？内伤有脏腑受损，而外感一般很少。是否有兼有表征？外感有表征，内伤没有表征，所以答案一定选谁？选 C， 这个是二者中没有鉴别意义的啊。只要咳嗽是风寒犯肺，首选谁？风寒犯肺一定选谁啊？选三奥汤和止嗽散，对吧？风寒咳嗽，三奥汤、止嗽散；风燥咳嗽，桑杏汤、安神汤。而金黄大标汤是风寒感冒，沙参麦冬汤是治疗肺阴亏损型的咳嗽的啊。来看 A2 型题。患者女性45岁，阴阳干咳3天3天，咳嗽为主症，并为谁？咳嗽，然后再伴随患者出现咽喉干冻、唇鼻干燥，干为主了，那谁？那是燥。外燥而内燥呢？患者伴随苔薄黄、脉象浮硕，很明显，这是一个表征。表征叫谁？叫外燥。外燥是谁？叫风燥伤肺。再看患者身热了啊，苔薄黄、脉浮硕了，温燥还是凉燥？温燥。温燥一定选谁？温燥一定选桑杏汤。凉燥如果把这里边症状伴随着苔薄黄变成苔薄白啊薄白，把这些头痛无汗加上那就是那就选杏苏散了啊。考试看清楚，温燥桑杏汤，凉燥杏苏散啊杏苏散。好，那么同学们，作为咳嗽咱就讲完了，那么大家稍作休息，咱接着来讲第3个病，小病。